OK，好，在这个视频跟大家介绍一下，就是说如何往这个 SD 卡里面烧录 JSON 的操作系统。就首先大家需要在网上搜索一下这个 JSON，啊，根据你的型号可以是 JSON Nano，我们这里是 JSON Xavier NX 这个平台，然后搜它的这个 Get Started 的一个这个 User Guide。这里的话有几个东西需要下载啊，首先我们需要下载这个 JSON 的一个操作系统的镜像文件。我们打开这个文件，可以看到它进到这样一个网页里面。然后在这个下面呢，我们需要找到对应的平台，比如说是这里 SD 卡 image method，然后我们对应的是这个 Xavier NX 的这样子的一个平台，我们就会点这里下载。这里我们已经下载好了啊，它大概有10个 GB 比较大，所以我们就提前下载好了。然后另外呢，我们需要下载一个，就是说 SD 卡的格式化的软件，叫 SD Card Memory Card Formatter。啊，我们这里用的是 Windows 的系统啊，如果大家用的是别的系统，也可以参考别的流程啊。其实流程是比较接近的。啊，在 Windows 系统里面的话，我们点开这个 Formatter 这个软件，啊，它跳转到这样子的一个页面啊，大家需要就是把这些条款大致看一下，然后选择这个接受，它就会下载。啊，这边我们也下载好了。这个软件是比较小的，下载是比较快的。然后最后呢，我们需要下载一个烧录的软件，叫这个 Etcher。我们点一下呀。啊，这边我们就选择下载 Etcher。然后呢，它有很多这种不同系统的一个选项。我们这里选的是第一个啊，就是 Windows 系统的一个下载的一个 package。啊，这三个软件我们都下好了，然后我们现在给大家就是说安装一下这些软件吧，因为我们其实也是相当于实时的在做这个东西啊，所以说中间可能会遇到一些问题，当然也会就是说实时的去解决一下这些问题。首先，我们来安装一下这个 SD 卡的软件，它打开以后是这样子的一个页面，然后我们点击，然后这边选择这个 extract all。OK，这边就是它的安装包了，现在正在安装。给大家看一下，然后我们选择同意 license，啊，选择一个安装路径，然后选择安装，啊，安装完成，再 launch。啊，这个软件就长这样，啊，先把这个安装的文件关掉，现在我们再来安装一下这个烧录的软件。选择 Agree 啊，然后这边也就开始安装了。它这边安装还是比较简单啊，现在这个软件也安装好了。然后我们这边现在就是说把 SD 卡插入电脑。啊，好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。啊，大家可以看到这边这个 SD 卡的格式化软件里面已经可以看到这张卡了啊。然后它的尺寸大概是60个 GB，然后我们这边要选择什么样的一个格式化方式啊？Big 吗？应该都行。啊，行，我们 format 一下，然后 yes。啊，这边 format 成功了。然后我们到烧录软件里面，啊，我们选择 Flash from File，然后这里我们在这边选择我们这个 JSON 刚才下载的这个 image，对，然后这边选择我们需要就是刚才格式化的这张内存卡，然后我们这边点击 Flash。
它这个流程大概需要可能几分钟时间，5分钟左右的时间吧。啊，那我们这边就暂时先结束这个录像。OK，好，大家现在能看到我们这个系统的烧录已经完成了啊。然后它其实会出现一点点小小的问题吧，就是说其实也不算是问题啊，但大家要注意一下，就是烧录完之后，Windows 这边会弹出这样的一个窗口啊，就是让你去格式化一些你系统里的一些磁盘。我们这里千万不要点格式化，要点 cancel，对吧？但这个问题可能是学校云盘的问题，就不一定每个人对，都会。不一定每个人都会遇。大家把所有的弹出来的，它会弹出多个窗口啊。然后大家把所有弹出来的这个窗口都点 cancel 就可以，不要点 format disk。然后还有什么要操作的吗？应该没有了，下一步就到烧录环节了。嗯。不，下一步就到那个，就是开发板上了。这边就直接就是弹出内存卡就可以了吧？对。好，那我们在系统里弹出内存卡。OK，这里的录像就到这里，谢谢。